新房子刚入住，大约有半年的时间了，老是频繁的跳闸。起初我认为应该是客户家的闸坏了，但是后来却不是这样的情况。咋回事？你说？就是说，把它就是说全部摆上之后啊，撑个10分钟它就跳下来了。哪个跳？它就没有电了。哪个跳？哦，不跳就是没有电，不跳。哦，这里就没有电了。啊。送电10来分钟就没有电，我们测量一下进线段，发现现在没有电，下边有问题啊。下边他们也看了没啥问题啊。没啥问题呗，这。你物业的看了，下边没事吧？检测说是吧？哦，物业的看了是吧？但是还是不行，他自己给停。老是停。啊，说没事不讲，他还是停。哦。就是检查不来。检查不出来。那也这了2回，都是那样，这那个一会儿停了。我先拉下来给你检测一下子，你这也怎么都拉下来了？那也是检测拉下来的。哦，他没有检测的是吧？拉下来弄一会儿也是停。那看一下到底是不是家里面有漏电的情况呢？黑表壁夹住接地，红色的表壁测量一下过铅压保护器粗颜色零火线。没啥问题。楼上没什么问题。那都有电哈，那还得看楼下去。哦，上楼下看楼下去。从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这样的好停电的情况？从双月好没多长时间就开始这个了，就是俺们搬进来之前就这样。哦。啊。现在跟着客户去楼下总配电箱里面观察一下他家里面的闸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跳闸。看专业的呀。哎，啥专业不专业的？在哪里？不定时跳闸。不定时的跳闸，哪个是他的？这个吧。这是个漏电保护器啊。对。这是一个2匹的漏电断路器，是不是这个闸损坏了呢？我们拆开这个挡板看一下。跳了。看是没问题。这没问题。对，这漏电保护器，检测一下。漏电保护器的把手也没有明显的松动，这说明漏电保护器是好的。很正常，我给他查了，我是无恙的也是。哦，给他查过了呗。对，你找那个上次在中午来那个谁也是电工，也是俺亲戚。你亲戚呗？也是没查出来呗，是吧？他没有，他不是他支持上。那会不会是从这到他家的主线出现了漏电情况呢？黑色的表壁夹住接地，红色的表壁测量火线，发现100兆头，测量零线发现摆动幅度很大，避免测量失误，所以需要拆下零火线，然后再测量，发现也是100兆头。火线漏电，火线漏电，我想想，你屋里应该是全部断开了，就是火线漏电。现在确定了是客户家的主线出现了漏电故障，楼上所有住户的主线全部通过桥架，然后进入楼上客户家。我们先去客户家的这一层看一下。这根就是这根看样子是没问题，这是塑料管。从桥架到客户家这一段是 PVC 的管子，不存在磨破皮的现象。那我们去客户家检查一下主线。主要现在没老多合上，光是这个电没了，就主要有进京水吃的弄的。就是检查了一下室内的主线，也是没有磨破皮的地方。那这个漏电点是在哪里呢？我们去一下1楼的电井，看一下转角处有没有磨破皮的地方。绿色的。1楼的电井转角处也是使用卷皮挡住了，所以没有问题。这里面的主线太多了，如果这样一根一根的找，没有时候能找到。我们现在来到配电室，然后打开这一个桥架，看一下有没有明显的磨破皮的地方。桥架的转角处都没有任何问题，那我们现在可以送上电，然后使用前流表卡电流找故障。
漏电电流大于20毫安，就有可能会不定时的跳闸。现在我们看一下数值，现在是35毫安。我们卡一下正常不漏电的线路，3毫安可以忽略不计。客户家的这条线路明显的是漏电的，那到底是在哪里漏的电呢？我们现在去3楼的电井里面卡一下客户家的这条主线。漏电在他家，在线管口测量还是有漏电电流的，那我们去他家里面再卡一下主线。下边咋样？在你线管里边出证了。哦。线管里边漏电。哦。下边呗。就在线管里边漏的电。啊，在这里头。哦。在这里头漏。室内卡了一下主线，发现是不漏电的，那么就证明线路在线管里面是漏电的。开关撑个半小时，基本到下午12点就关事。我看看。哎，我拽一下子，你看看室内的不？你就从屋里看那个出线，我拽的那个蓝的哈。就在这里。我拽了。啊。动了是吧？蓝的。那你这个这点主线有问题。从1楼配电室里面停掉电，然后拆掉客户的主线，再使用指针表确认一下。断路了呗？没有完全断路，现在把它掐断，做一个保险的。掐断主线，然后再测量，确定是线管里面的主线出现了问题。确定是这个里边这一段坏了，在这里边坏了。现在把它拉出来就可以了，把零线也得拉出来，避免零线有受伤的地方。我让错开拉，我先拉绿色的啊，看看那个绿色能拉中了吗？我好了，有没戏？我在那个进去了吧？进。好了。我下去就在这个。进。哦。拉了。好了，拉出这根漏电的火线，然后发现没有明显的破损，然后剥开线头看一下里面，铜线都黑了，里面而且有水分。啊，这里边黢黑了，都看了吗？里边都有水。这线皮里都有水。对。看了吗？都进水了里边。这个线就没事儿。你看这个线。哎呦，你看这皮，你看了吗？这皮烧的，看了吗？这皮都烧了。好了，这样就处理好了。我把你屋里边给你接上就行了。接上然后下去通电。对。更换好主线，我们测量一下。楼上所有的闸是合着的，所以有一些轻微的摆动。没问题了。好了，没有剩余电流了。更换完之后，漏电保护器再也没有跳闸。感谢您的观看，有做的不好的地方，希望你能多多指点。